人六世互该送，家己称做基督做王。第三节，彼拉多问伊讲：你是犹太人的王吗？因伊讲：你讲就是。彼拉多对遐个祭司头甲规阵的人讲：我看即人无罪，总是因若出来讲，伊摇动百姓，骗诱害传教，对家己起到遮。第六节，彼拉多一个听见就问：看即人是加利利人，也毋是？已经知伊属于希律所管辖，就送伊互希律。彼时希律也伫耶路撒冷，希律看见耶稣就真欢喜，是久久爱看见伊，因为捌听见耶稣，阁毋望看见伊行神力，就用侪话问伊。但是耶稣无应伊一句，遐个祭司头甲经学士听得，就来告伊。希律甲伊的兵目底无依，伊让伊用水的衫来穿，阁送来彼拉多。希律甲彼拉多平时结怨，彼日就做朋友。13节，彼拉多叫遐个祭司头甲勇士参百姓来，对因讲：恁带即个人到我遮，讲伊是迷惑百姓的。你看，我伫恁的面前已經审问伊。总是论到恁所告伊的事，我查出伊拢无罪。希律也是安尼，因为有将伊送害咱，也你看伊所行无一项应该死的事，所以我要拍来拷放伊。因一个后叫讲，就除去即个人放巴拉巴互阮。即个巴拉巴因为伫城内作乱，搁害死人。才开落家，彼拉多爱放耶稣，就搁甲因讲，若是后叫定伊是假，定伊是假。彼拉多第三摆对因讲是怎样，伊有行什么歹？我看伊无一项应该死的罪，所以要拍来拷放伊。因大声逼切，就定伊是假，因的声较赢。彼拉多呢乱照因所求的来行，就拷放因所求迄个为着作乱、煞害死人、归落家的，将耶稣交因来顺因的意思。咱今日圣经在看到遮，煞者要来请咱信中牧师甲咱来分享信息。题目是到底是水顶耶稣是假？感谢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真欢喜透过咱今日的主日主日，咱来教会来做伙来应验上帝的恩典。主上帝帮助咱透过家己的话，咱搁一摆来应验伊家己的恩典甲丰富，咱的生命得到换新。是邀请你用按手的方式，甲你的四周围人甲伊讲上帝祝福你。你用上帝互你的眼睛欢喜甲伊讲上帝祝福你。希望邀请你你手放伫面前，咱做伙讲上帝祝福我。上帝祝福我。上帝祝福我。有当时咱咧讲这拢会淡淡，咱若讲上帝祝福你，你会感觉讲真正有可能无？若讲着上帝祝福我，搁较惊嘞，就讲敢有可能啊？上帝敢真正会祝福我？我社会地位也无悬，我赚的钱也无比人较济，上帝敢真正会祝福我？搁咱会记哩，当咱信主耶稣基督，就算你还袂信主耶稣基督，其实上帝早就咧眷顾你，上帝早就咧引带你，透过真济个方式，要互你明白你是稳定的囝儿甲查某囝，就算你也毋捌伊的时阵，上帝早就明定你要爱你，才做伊稳定的囝儿甲查某囝，伊用一切的方式要护掉你，要引带你一班。所以其实当上帝安尼咧找咱的时阵，咱毋通家己看见咱家己，当作咱是无受祝福的，咱是无法度共祝福的，用世间的方式咧敲找祝福的方式，直到咱来毋敢相信，我会当承受别人的祝福；直到来毋敢相信，
原来上帝会祝福我。因为说今仔日是玉山上面的纪念主日，也嘛是圣神降临节。当咧讲圣神降临节时阵，通常拢会讲一段经文，就是伫《使徒行传》第2章的时阵，伫第2章遐咧记载讲50节教，伊拢做伙聚集，然后讲突然敢若有亲像强的风吹起来，然后伊就坐伫遐，搁敢若有8个子安尼落伫因的身躯顶悬，伊就开始领受上帝的恩典。也就对迄个时阵开始讲到有气力。讲方言，互咱会明白耶稣基督的救赎，像安尼，所以圣经阁继续讲落去，讲安尼了后，伫第2章的后壁，讲起有安那有3000个人信主，哇，迄是偌尔水的事件是，尤其是若是教会若有听见一天内底有3000个人信主，咱拢会兴盛。阮教会若3000个人信主，咱讲3000个人。30个一天拢用30个冲入来，讲我要信耶稣，我要伫即间教会内面做伙敬拜，咱就感觉做欢喜，感谢上帝。咱讲3000个，总是咱会记伫迄个3000个背后，有当时咱拢较羡慕结果，就是看到一个结果，咱感觉欣赏，总是咱拢无咧问，迄个结果的头前到底做啥物款的意义？到底佫有啥物款的事咱来学习？咱会记伫当彼得甲道理的时阵，迄人甲讲啥？甲讲吼，伊感觉扎心的，甲讲啊若安尼，我要安怎做较好呢？表示讲人领受着耶稣基督的救恩，真正甲真理相拄的时阵，是咧问，我要安怎改变我家己？我要安怎改变我家己？更较深的认捌上帝，更较深来领受耶稣基督的救恩。拄仔咱一开始有读圣经的经文，有读撒母耳下卷第6章。如果咱有机会，咱甲圣经搁来变开，咱做伙看。伫撒母耳下卷6章的所在，讲大卫伊要甲约柜甲伊选入来，伊要庆祝啥物？要庆祝伊的皇宫要落成典礼啊！所以伊常常会讲啊，我的厝起了水水啊，无安那，无够，约柜甲搬入来，佮敢若过不过去啦吼，感觉心内无法度过共款，所以就安那，所以讲甲遐个人参照讲啊，无甲约柜搬转来，伫搬转来进前，其实约柜伫别人的厝已经10外冬的时间，然后讲要甲伊搬转来用从好的礼遇哦，是安那，伊用派3万个人出去。因为这咱足歹想象的3万个人伫遐行指上帝约柜论灵感，然后佫用世界上先进的车叫做牛车，迄是安那菲利斯人发明的呢。菲利斯人发明一个牛车，伫当时迄是上先进的。对咱来看，即摆讲靠啥物先进，也无啥物避震器干事。佫对当时迄就是上先进的车牛车。用从大个人，从济人3万人，用迄时从当时从先进，就是菲利斯人伊发明个车叫做牛车来，要来迎接上帝。毋过圣经安怎讲？圣经讲伫出埃及记25章37章讲起安那，讲起上帝约柜爱用人工，就是用牛车工，就是用牛车啦。像来讲起，只有啥物人会当来跟约柜，就是利未人。迄种是咱看见互送的遮个人，毋是利未族的人。换一句话来讲，因用毋对的方式来敬拜上帝，用毋对的方式来想要经验上帝的丰富，所以死一个人叫做乌撒。睇者，如果你若有用注意甲读。死一个实在是已经上帝的利弊，照你讲，遮个拢总爱死，敢毋是？佮总是上帝只有击杀迄个甲伊换的人，迄是上帝的利弊。当咱看见遮个事时，咱无搁再讨论的是，上帝啊，你太安尼，遐尼不分青红皂白，人明明你都安那牛踏着你要落来，我去甲你扶，对你已经袂歹，啊你太搁甲伊击杀。上帝啊，你实在是不识好歹，
我派3万个人去甲你迎接，搁用重新的牛车去甲你迎接，结果你不给我面子。有当时咱定定用咱家己的意思来期待上帝的复兴，比较咱有当时也会甲耶稣、甲上帝赶出来，因为是像迄个王所讲，袂当入来，甲伊赶出去，因为安那，即个耶和华不是好歹，无照我的意思，伊既然有家己的意思，佮要爱我照伊行，迄足冲突的。其实这当其他的圣经的内面，咱看见有足个真冲突的时阵，咧甲咱讲，比较互咱供应，比较咱定心来去思考，即个信仰到底是一个啥物款的信仰。伫美国发生一件真重要的事，就是911。咱个会知影迄两个双子星大厦，迄象征美国的经济中心啊，是引以自豪的。感觉迄我这就是全世界的中心。结果无想到，2只飞机就甲结束。所以伫迄个911了后，伊了开一个咱讲的神学的研讨会，有一个神学的伦理学者，即个教授，伊嘛是一个牧师，伫遐咧做演讲，演讲了，咧问问题时阵，有一个牧师举手讲，甲问讲，911已经发生过啊。我嘛有真侪会友，嘛拢伫迄个内底咧上班，佮总是死真侪人。我要来甲伊讲，耶稣基督的救赎，要来甲伊讲，上帝听伊。即个学者，即位教授，伊安那想一过，了伊就问迄个牧师一个问题：你伫平常时的时阵，你敢有咧讲是伫家有哪有痛苦的时阵？你敢有咧讲信耶稣有永远有苦难？伊反倒转问迄个牧师即个问题，然后伊甲伊讲：如果你若敢咧讲成功的神学，你无咧讲信耶稣有来爱咱有经过苦难的时阵，咱永远面对咱的罪的问题，可你若拢无咧讲遮，你即摆讲嘛袂过。意思是讲，你伫你的平常时，你着爱教导伊啥物叫做基督教的信仰。你袂使干来甲伊讲信耶稣就是安那病好啦，欠人钱就会还啦。因为这迄足简单讲，敢毋是？如果若是真正每一个人拢安尼，耶稣袂你去传。我甲你讲，咱马上是3000个人，是3万个人，咱就爱登记啊。因为啊。我来欠钱，今日信耶稣，明仔载透早一爬起来，拢归零的，敢毋是偌好咧？身体你着癌症，祈祷，咱会搁去验报告，甲你讲哈利路亚，你已经无啊，偌好咧？佮总是敢若毋是安尼，敢毋是？咱看见咱的兄弟姊妹有真济，祈祷了后，共款过身去，敢毋是？你欠人钱，祈祷了后，明仔载来共款咧甲你讨钱，敢毋是？做现实的啊！无改变啊！那安尼信耶稣到底是啥物款的事？那安尼福音佫是啥物款的事？当咱要了解福音，除非咱先面对着福音进前，咱敢有愿意分对耶稣基督？咱敢有愿意咱嘛？敢若是对耶稣基督受钉死离世的顶悬？咱敢有愿意面对咱家己的罪？如果咱若无愿意面对咱的罪，咱家意爱是地因果，那安尼是无可能。无有一个人只有意爱因果，佮总是伊无受苦的。伊无认真的面对伊的罪，伊无可能会明白是地因果有偌尔因果，无可能。除非伊做真实的去面对，当然遐做真实的面对，是一个无简单的功能，亲像。伫耶稣活人地去彼拉多的过程的中间，充满真济受苦。伫迄个受苦的中间，嘛充满真济咧甲咱问的问题。亲像讲，因讲伊甲伊控告，然后甲耶稣甲伊去到彼拉多的面前，甲伊控告讲，阮查出即个人，伊安那煽动阮的同胞啦，会安怎？
如果咱若要真实来讲，你来去家己看马太福音第5章，伊到底咧煽动啥物？马太福音第5章的所在，讲真济呢。伊讲去分道爱做爱做光做盐，敢无好？咱本来就是光，就是盐，敢是？耶稣讲咱是光是盐，所以咱就无伊家依假啊。依假意思是讲，你若亲像光，亲像盐，安尼意思就是讲你毋是光嘛，毋是盐。然后一个人甲你讲，哦，你做穿迄个啥物明星咧，你毋通欢喜，表示讲你毋是伊哦，爱较认份的，你毋是伊啊。亲像的意思就是毋是啦。如果人会讲你爱亲像光，亲像盐，那你就有借口。啊，我就毋是光，毋是盐，所以我就无滋无味啊，安尼正常的，我就袂反光嘛正常的，因为我毋是。比如说讲啥，你是呢？你是光，你是盐，你应该着爱有迄款的本质，佮你无，安尼你就是失去。佮后壁讲啥物？你袂当怨恨人，你着爱和解，咱无好。你袂当讲理念。甚至收都袂使，你袂当凊彩小气，是照你家己的意思。然后袂救抓，因为你是按照上帝在救抓的，毋通报复，甘愿为着另外一个人，你若愿意为着伊家兄一米路，着爱你的对象，因为安尼咧煽动啥物？咧煽动上帝的百姓，毋通信上帝敢是？若是伊的意思就是讲，我意爱，我的意思是我无爱我的百姓信上帝啊。这个祭司因为安那？因为这个人若真正信上帝，伊就知影啥物对，啥物毋对啊。伊若知影啥物对，啥物毋对，我就无法度为所欲为啊，我就无法度甲控制啊。因为安那？因为着听上帝，无要听我的啊。啊，毋过遮个人，伊讲伊咧煽动百姓啊。如果我若是君王，一个人安尼咧煽动百姓是用即款的方式，我嘛总甲伊干是，伊甲百姓做好啊，是做歹啊。佮伊讲安怎讲伊组织纳税互君王啦，互伊咧学。敢有影？如果你甲看《路加福音》20章25节，是啊。耶稣讲，该撒的归该撒，上帝爱归上帝，敢是？伊无阻止人去纳税，佮伊提醒犹太人，甚至是耶稣的人，信上帝的人，要提醒一件代志：所有的拢上帝的，敢是？所以纳税互君王是应该，兼过你的全人嘛应该爱有上帝的，敢是？因为说，当伫遮个时阵，咱发觉有足侪问题拢是安那理解、造谣，用家己的意思在想象。当比来倒听了，讲啊，伊毋是家己人哦，所以知伊毋是家己人，就送互舆论馆，因为伫当时有3个王啦，所以有无共款的分配的所在，就啊，即个无像我管的，因送了人。甲问题送互人较好解决，透过即个甲问题送互人，嘛咧提醒咱的人生敢是安尼？拄着代志的时阵，咱敢是拢甲问题送互人？教会的问题无，教会的问题拢是我的问题，拢是啥物人的问题？咱的囡仔咧学行的时阵，跋倒的时阵，你着拍倒啊，拍涂骹甲讲，无，拢毋是我的孙啊，囡仔孙，我的囝，查某囝的问题。拢是涂骹的问题，拢是迄个倒仔伊啊，太袂晓甲你算，不长眼，敢是？所以我着讲倒仔，讲伊啊，讲涂骹，啊，然后甲我的囡仔讲，你看，拢是伊的问题，拢是伊的问题。甲物件，甲应该有的正经无单起来送吧，较简单，个问题无解决。咱看起比来都甲问题送互人，是讲安尼
无势。伊明明知影即个人就无罪啊，要处理一个无罪的人，要甲定罪，其实是足困难的。规日送互别人，去思考即个问题，较简单。然后再到妓女遐，妓女讲安那，妓女足欢喜的咧，欢喜啊啦。照你讲，迄是一个烫手的山芋，敢是？迄是一个足歹处理的问题，敢是？一个无罪的人，硬要甲判有罪，你爱想偌济理由呢？啊，搁去安抚遐个民众，因为遐民众希望伊判伊有罪，啊，明明我都找无罪，啊，搁这个人足欢喜的，这个人欢喜啥？这个欢喜讲啊，以早有捌听过耶稣，有听过足侪神迹，伊咧期待呢，伊咧期待来遮变一个魔术互我看呢，互我欢喜一下。以早拢听过，啊，今仔日通看到，敢咱亲像咧电视看咧大卫魔术咯，咧飞越长城啊，以早拢伫电视看，今日大家讲。今日大卫要来咱台湾教会哦，要甲撑过呢，对咱个教会啊，你甲我撑过呢。甲你讲一定台湾足侪人来看，来要看老人来敢是？毋捌看过，伫电视看过，迄种是毋捌看过真实的，就直接安尼来过，想要看卖仔咧。伫即个看卖仔中间，其实嘛，有咱一个问题。咱敢有真正真实咧面对真理的问题，啊是咱其实面对真理的时阵，其实是期待真理回答咱欢喜的问题。咱总意爱真理讲出来时，拄好甲我的心意下合，安尼叫做上帝的旨意。啊，若上帝的心意显明，甲我的旨意无共款的时阵，咱就艰苦啊。安尼就毋是上帝的旨意，较搁超前看卖啊。啊，若拄好甲我的拢免超前，迄就是上帝的旨意，就安尼决定。而且咱嘛意爱安尼，咱有一个某一个期待，期待迄个上帝甲我共款，所以咱定定意爱啥物？意爱上帝甲我徛同平敢是？就像咱来讲，咱有一只船啊，上帝伫即只船啊内底，啊，毋过咱来搁较深的问，到底是你伫上帝只船啊，还是叫上帝来你只船啊？你无共款呢？白白拢伫同一条船，毋过咱来问的是，到底你是伫上帝迄只船仔内底，啊是你伫你家己的船仔叫上帝来你的船仔，无共款。后壁拢讲，咱甲耶稣拢是同一条船，毋过咱来问的前提是，到底是你家己过去的，还是你爱上帝来？咱看去。比如真失望啊，因为安那无变魔术互看，无惊神遮互看，无欢喜啊，搁甲送转去。送转去了后，比如甲几个讨大啊，就无好啊呢，真趣味。讲啊，即个歹解决，搁送。所以搁送转去就做人情啊呢，这原本你爱管的啊，你爱用的，搁今仔日安那，你送互我，你着甲我拜托啊，敢毋是？所以咱知影看着讲啊，比若倒甲伊迄其实以早就小可无解好势啦，互相安那，互相咧牵制。不过咱来咧读历史，咱就当知影，伊其实是互相牵制。佮总是去甲拜托了后，煞伊甲真做做朋友。那咧，咱嘛爱认真来想，教会人甲人好好，足好啊。迄种是咱来讲问一个较深的问题，好好的背后，是真照上帝的意思好好，还是照人的意思好好？如果若是照人的意思好好，毋是照上帝的意思好好，安尼迄个好好就有问题。如果若是照上帝的意思好好，伫迄个好好的中间就会领受真济的祝福。再来，比如说，佮调一只这是叫官长来甲伊讲安那，甲伊讲我实在是找无啥物问题，敢毋是我找无啥物问题？了，伊就甲伊讲，有我较会无问题，都有问题啊。然后佮第三摆甲讲，讲无啦，实在是无问题啊。安尼要安那？如果咱来看比马太福音。比如说到最后，伊讲安那，去摕一盘水出来，然后手洗洗的讲，会甲我无关系。
伊甲我无关系。因为说情理敢会当手洗洗，就甲伊无关系，无法度啦。人的罪，你无法度讲我手洗洗，甲我无关系。一间教会复兴，甲我有关系无？有啊，较会无关系。相对的，一间教会若是出了问题，甲我有关系无？有啊，甲我有关系啊。我伫遮，我伫遮就应该有遮好起来，敢毋是？哪来哪好，敢毋是？一个家庭，敢有可能讲，一个爸爸伫遐食饭食了，等我等伫遐，然后讲，迄我是囡仔爱洗，迄我是妈妈爱洗，迄毋是我爱洗，迄甲我无关系，因为安怎？因为我无咧洗碗。然后出来佫讲，我是一家伙仔，敢袂足奇怪。一家伙仔无咧洗碗，一家伙仔无咧运动开，一家伙仔某艰苦，袂晓煮饭的，袂晓煮菜，安尼敢是一家伙仔？一家伙仔伊就是讲咱拢伫内底敢是？你若是徛伫外口。你就是一个伙仔干事，你无斗志嘛？你无入去内底嘛？是真理即个问题，比如说无法度讲我手洗洗，讲迄甲我无关系，无法度。迄甲伊有关系，伊爱去治。不过，当时咱感觉足厉害的是，是讲安那，遐个人的声音大声啦，大声就赢的。所以比若倒到最后就安那，就讲好啦，无手洗洗，甲我无关系。然后就讲安那，放迄个巴拉巴其实伊无甲伊无啥甲伊放，因为若徛伫罗马的角度来看，其实爱放的是耶稣，毋是即个巴拉巴。因为即个巴拉巴照圣经甲咱讲安那，伊安那杀人啊，违反罗马的律法啦。如果若是杀死罗马内底的人，佫较袂使敢是？所以照你来讲，若是徛伫政府的角度来看，伊是较无爱放巴拉巴的。来耶稣本来就找无做放掉拄好好啊。迄种是因为遮个人大声，伊就困惑的，伊就会惊。伫咱人生内底嘛安尼，人若大声，你敢会惊？有个人会惊大声哦。人大声伊就会紧张，伊就安那，就讲好，无照你的意思。有个人袂惊大声，你愈大声伊愈硬哦。有个人会惊细声，就安那，你若哭，迄人就站袂牢。有个人是惊大声，有个人惊细声，有个人惊人哭。人会惊拢无使共款。迄种是咱来明白，当迄个真理出来的时阵，甲大细声无关系。真理就是真理，咱应该把真理甲次数有关系无？嘛无关系啊。第一摆、第二摆、第三摆、第四摆无关系啊。真理就是真理啊，甲你讲几摆无关系，甲你大声细声无关系，嗰种是甲上帝真理有关系。如果若是出伫上帝，咱只有顺服，咱只有认真去做，因为即个代志超出咱的范围。当咱明白真实的去面对咱的罪，咱就会明白到底是啥物人敌视耶稣。是伫2200多年前遐个人，有可能包含咱，嘛咧做，因为人大声，咱就惊；因为人咧哭，咱就失去真理。有一个时阵是咱无真实的面对咱的罪，比较咱用罪牵咧行，无了解啥物叫做上帝的祝福。有即个有趣味的，拢甲我问我，讲牧师啊，我要买对一支手机啊较好啊。迄落起来我一支好无？还是对一支即摆新出来好无？迄大的较好，还是细的较好？还是大甲安那，敢若一个面板搭伫迄个面的较好，还是较细地靠底啊较好？是迄
大字的较好，还是细字的较好？其实你问这个问题的时阵啊，我拢会甲伊回答。其实手机啊，无所谓好甲毋好，佮你啊问你到底需要啥物？你若拢无需要，你买一条对嘛无效。你若有需要，伊已经是存在。佮咱个世代无会甲你讲这个，咱个世代拢甲你讲，佮出新的啊，这支比这支搁较好哦。3个月前甲3个月以后，这支搁较好哦。咱拢无咧讲，你到底真正需要啥？你若无真清楚知影你需要啥物，你就会一直换手机啊。因为你感觉迄个较好，因为迄个较好，互我搁较好，搁袂安尼啊。袂因为你买一支手机啊，你就买较贵啊。袂因为你买一支手机啊，是你个手机啊过时上帝就无听你啊。袂啊。嘛有人问讲，出来当染头发无？会当染头毛无？尤其是咱去长者时，拢会问即款的问题。那白甲染乌，敢会较好？囡仔讲啊，我来染用金色的会较好无？其实染头毛甲染头毛无啥物大的问题，较大的问题是安尼叫染头毛啦。如果你的染头毛若是因为阮染即个金色的，甲别人甲迄个明星共款，我感觉我较有尊严，我别人感觉我较古锥，我感觉我会较有价值，安尼你需要是染头毛，你需要是甲你的心态调整一下。是因为你的心化变。若有个人感觉，哎呦，我咧白头毛啦，我无路用老花啊，我甲你乌，安尼我看起来较无像老花啊。就像说你出去，咱嘛是知影你是老人敢是？咱嘛知影你是长者敢是？敢有人讲哦，你甲你做乌色的，啊那你啊，你去你坐公车，你用身份证甲撸出来，你迄个悠悠行行摕出来，伊就袂哔哔哔，嘛是会哔哔哔啊，敢是？伊就甲你讲啊，这是优待票哦，还是讲这毋免钱的哦？敢是？你若爬到10岁起来去你公车，你少年就马上就爬起来，敢是？看着你若搁徛伫遐，就马上爬起来，是啊？袂因为你头毛乌嘛，伊会知影你是长者，所以我爬起来扭你。如果咱若是因为讲啊，我染乌，我安尼较有尊严，那安尼你需要的是甲头毛染乌，你需要是这让你变老的事实。感谢上帝，原来我阁有机会变老，因为啥？少年真好啊，可我毋敢保证我会老的。意思是讲，我毋知影我会活到几岁，我敢有老的机会啊？我毋知影。我知影我即摆少，但是我毋知影我有老的机会无。老嘛是一款的祝福，会当活到迄个岁数嘛是一款的祝福。所以如果咱若看袂着，咱敢若想讲啊，我老就无落来。啊，你就无度祝福你的囝囝孙孙敢是？因为你囝仔孙嘛会惊老啊。像阮阿公阿嬷，我爸我妈拢会惊老啊。毋敢接老的事实啊，所以定来甲伊囡仔讲我老就无路用，老就无路用。所以有一天伊来甲你气杀，你嘛毋免怨叹，敢是？因为你家家甲你讲我无路用啊，啊就甲你无路用，就爱单调，敢是？可你来甲你的囡仔讲，毋是啊，每一个代志拢有上帝互伊真特别的意思啊。咱学会晓欣赏，咱学会晓肯定咱家己。啊若无，咱即个世界就用真济方式来定死咱的耶稣，敢是？咱无度享受伫世界以后落来受苦了的因果，敢是？永远咧受苦啊！咱永远咧互家己受苦，嘛互别人受苦，敢是？咱永远咧顶迄个世界咧重复，敢是？什么人顶耶稣是？可能是咱家己，然后可能咱家己上帝是力源，家己顶起来，这总是一直无过完。所以咱的圣经教是甲咱讲，咱的耶稣已经做完了。咱嘛爱学晓接咱家己。有当时咱以前安尼，就会特别咱无法度有一个好的将来，会使。你家己讲，我要真正透过主耶稣基督，我要有一个新
新的将来。就耶稣所讲，嘛就是咱今日的经句所讲，不要赦免你，因为因所做的你唔知影。咱的主已经赦免了咱，你要赦免你家己？你敢愿意赦免你？你敢愿意赦免别人？互咱有一个新的开始。你每一个人拢是罪人，对嘛？你每一个人拢是上帝所好调稳定的罪人。啊，记你耶稣所讲的句话，不要赦免你。主要来讲，咱的罪早就受赦免。主耶稣基督，互咱甲咱的上帝过好，那过好就应该有一个新的开始。那过好，我邀请如果在座的人士开始学晓洗碗煮饭。哦，咱甲好咱的女性，如果你若伫厝内底咧工作，会记你，迄是一个神圣的呼召，迄毋是一个无路用的事。一个女性若互呼召伫家庭的内面照顾伊的家庭，迄嘛是一件真神圣的事。你照顾一个伙仔所有伊的健康，帮助伊老到明白即个信仰。叫你来甲伊看做，迄是一个无路用的事，迄就叫做你的救助。你就无法度伫迄个工课中间享受上帝的呼召。如果若是男性，我嘛邀请你，咱所有物件拢等于你的家后。记你，咱是一家伙仔，一家伙仔就是爱做伙做。那安尼，咱就有法度做伙领受。家己管的苦难，嘛会当做伙领受死对我的应得。是啥物人顶死主耶稣？即个问题仍然不断地提醒咱，激励咱，原来你的生命，你家爱受苦，不过毋是你到伫受苦的中间，是嘛爱过我。受苦的内面，咱就会晓体贴；伫受苦的内面。咱就会晓一个新的作人开始，就是讲咱，可能有即个问题会考过别人，嘛是考过咱家己。反正就是帮助咱更较深会示范咱家己，更较深会倚靠咱的上帝，有咱较大的主来应用咱的上帝，咱世界的工作。现在主要感谢你。感谢你呼召将阮教会在台姊妹请教会来临主进，主安确实迄是出于你家己的呼召。愿主你相思会有教会的困难，来明白以即个阮教会大的家庭中间的一份主，亲爱的主，愿主你互因即个中间来经验上帝你的丰富，啊，照因的付出来经验上帝你的祝福。亲爱的主，愿主你帮助阮，让我每一摆看见遮个人咧喊话，也包含看见阮内心的挣扎。愿主你相助互阮教界的困难，赢过遮个挣扎。伫挣扎的中间，明白我家己的专长，可以因为我靠你，知影我有一个更大的将来。迄就感谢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阿门。